学哑语，宁波的早野菜节，就等待你我就定买牛节袄。他们的脚一踩下约旦河，约旦河的水就停不流下了。宁波的早，他们的足。野菜节，就等待约旦河，就等待约旦，就等待你我就停买牛节袄。宁波的早就是足就是脚，他们的脚野菜节一踩下，就等待约旦河。这个待呢，就是河的意思，就是河。一踩下约旦河，就等待你约旦河的水就停下了，买牛节袄不流下了。其实这个东西很简单，但是他们也学不会。你是用汉字吧，他又弄不出来，他不会汉字，他不会方言。其实我说这个东西很简单，但是有人说这个东西很难，就是那个大学生他也不会，所谓的那个东西假什么某某某也不会，都不会。宁波的早野菜节，就等待你就停买牛节袄。他们的脚一踩下约旦河，约旦河就停了，不流下。买牛节袄不流下了。